戴上手表只要45秒就可以知道自己的血氧、心率等生理数据。我们叫 OKR Watch， 就是我们现在的一个所谓的智能穿戴，在专门在监控我们每一位患者，他24小时每个小时他会自动的去做检测。那我们可以检测什么样子的这个身体指数呢？一个是血氧，还有以及我们的这个心率，还有我们的呼吸率。它的检测逻辑是非常简单，就是你平常在穿戴的时候呢，每个小时在一定的时间内它会进行一个45秒的检测。那45秒的时间内，其实你可以做你任何想要做的事情，它会无感的方式去做这个采集。那时间到了以后呢，相关的数据呢就会自动上传到我们的云端上面。更好的是，这些生理数据可以上传云端，让医护人员透过穿戴装置侦测隔离者的生理数据，一旦有异常便能及时通报救治，不但大幅降低医护人员与患者间的感染风险，也提高确诊者照护品质，并减轻医护人员压力。红的，这个红的时候，他就会可以说才会打电话去主动问那个人的时候，那个身体状况会降低的他们的时候那个工作量。你要电话不忙线的时候，如果有真的有问题的民众，就会打到电话来寻找他们的时候一些更加原先的服务。这就是我们的现在为什么要进来的原因，尤其是现在因为是数位化，这个进来的时候会很快很方便。刚痊愈解隔的立法人蔡适应强调，疫情期间医护人员不眠不休尽力治疗照护确诊者非常辛苦，因此希望透过数位科技协助第一线医护，让珍贵的医疗量能运用在更加危急的中重症治疗。因为有这套系统，它可以减少护理人员常住在那边，那这样子的话，它的护理人员的轮班休息或者在支援医疗体系的部分其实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的。那我觉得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应该是要做这件事情，现在这个阶段去做就责或者要求医疗人员在做什么样的加增病床什么，我觉得都不是重点。为什么？因为你要相那么多的医疗人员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所以我觉得现在重点是应该要如何减少第一线专责医院的压力。基隆市卫生局方面非常感谢蔡适应协助串联及企业界的爱心，这50只智慧监测手表将转交给负责加强型防疫旅馆的基隆长庚医院，提供给入住防疫旅馆的患者穿戴使用。就类似一个小型的系统式的一个监控，然后让住进里面的一些确诊案例或是老年确诊的一个案例能受到更好的一个照护，尤其这里面不止血压、心跳，各式各样的生理数字，最重要它有血氧。那我们知道 COVID-19 影响最大的一个指标就是血氧 的一个指数。基隆长庚医院方面预估，智慧监测手表启用后将可省掉加强型防疫旅馆一半的医护人力。蔡适应也承诺会争取更多防疫物资，降低医护人员负担，用创新科技一起共度疫情难关。科技防疫，医护加油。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